叮叮，嘿，各位，吓死谁啊？我们刚去全联呢，买了一些东西回来。对。那、我们这次去全联买的太开心了，就忘记分享给大家了。阿宝回来了，分享给大家好。买了一堆喝的。首先就是这个果汁，柳橙汁。可是这个是有加红萝卜。对，它什么综合蔬果还是什么的。对啊。因为它纯粹柳橙汁，我觉得很酸。说不定加红萝卜会比较甜一点，到时候要喝喝看。然后还有它的葡萄汁，它葡萄汁也蛮好喝的。对，葡萄好喝。对，没坏。不过它葡萄每次喝完，那个杯子都会哦哦。对，然后你要刷。苹果汁。嗯。这个也好喝。这个时候是因为我们做果冻的时候才买了这些果汁。哎、欸，对，然后发现说，这果汁还蛮还不错喝，不错，对，就是比较贵一点啊，果汁都比较贵一点，99。然后我还买了最便宜的饮料，无糖绿，35块，无糖吗？无糖，无糖。然后我这阵子啊，再把这件比较紧的衣服拿出来穿了、我发现哎、现在穿起来刚刚好嘞，有瘦啊，有嘞。因为我最近就是在减糖，所以我现在喝的饮料要喝无糖，尽量，对，尽量。可是我有时候还是忍不住啊，就是太渴了，或是真的很想喝，所以我就点了微糖。一天只能喝一杯，我就跟自己讲一天一杯。不然我前阵子一天几杯？2-3杯，很扯。水牛。喝太多会洗肾哦。现在所以我在节制啊。对啊。还有这个。噔噔。哇，这个为什么我们每次挑冰都会挑很久啊？因为太多选择，不知道吃什么。然后可它长得就是长长的。这很特别，没吃过啊。对啊，想说试试看。然后它有四种口味，一个是巧克力的，巧克力太甜，妈妈不能吃。对。然后另外一个好像也蛮甜的。一个是奶茶。哦，对，奶茶那个也很甜。然后第三个就是这个芒果。跟炼乳，对，然后我们就想说芒果应该差不多吧，不知道，可是炼乳都很甜，你可以看它几大卡，好，看它几大卡，它里面总共4支，哦，很多吗？它会写一份多少啊？好可怕啊！多少？吃一支冰要150大卡，好像冰都100多哎，吃一支，没有啦，这里啊。一支差不多143.7大卡哦、oh. ，要修骨，要尿的啊，要尿的啊，这么的多呀！我们到时候吃，看他如何再分享给大家。哎，对啊，到时候再分享哦。等一下拿去冰块会融化。好，那就是我们这次买全年的，然后我们自己自备袋子哦。没错。OK。代代相传，哎、欸，我们这些都只买饮料而已，哎。对啊，因为妈妈，因为刚刚对，刚刚才去完，然后就忘了买果汁，然后就是我们刚刚去第二次。他今天已经去全联，然后他帮我买了那个鸡柳条，是我平常可以吃的，然后又买菜。对，最近菜真的太贵，因为下雨的关系，他那个菜虫就会把菜给长掉。住菜虫啊？你说什么菜虫？菜虫。哦，菜虫。你知道菜虫是什么意思吗？就是会吃叶子的虫啊。什么 啊？菜虫就是意思就是说呢，他们有一个名词，就是说，就是有一个专门在控制这个菜的价钱的人。哦，菜虫啊、欸。不是那个虫，不是我、就是，不是我说的那个。他就是负责在卖这些菜嘛。批给其他人，他就控制这个菜的价钱。哦，好，拜拜。